10月10号，以创新北斗应用促进智能产业为主题的中国北斗应用大会在河南郑州举行，旨在促进北斗产业高质量发展，让北斗更好地服务全球，造福人类。北斗卫星导航系统是中国科技创新、科技自立自强的重大成果，对国防、经济、科技等各个层面发展都具有基础性支撑作用。作为大会的重头戏，北斗融合应用成果展同期举行。记者在展览现场了解到，目前北斗系统已广泛融入人们生活之中，并服务于城市治理、安全应急、交通运输、共享经济和民生等领域。我们的无人机呢接入北斗系统，增加了我们的一个飞机的定位精度。我们这款飞机呢广泛的应用于人们测绘、应急，还有安防、能源巡检、河南的720大水。在这次呢，我们的一个无人机主要起到了两个作用。第一个作用呢是获取了一个受灾过水面积，第二呢是我们获取了受灾面积的一个实时画面，回传到郑州市应急指挥大厅。探险游啊，出国游，你走到哪里，只要带上北斗导盲文手表，你在任何地方没有网络信号，都能把自己的位置、你的心率、血氧和你的体温发出去。最重要的，它打通了北斗导盲文和手机互联网之间的这个链接，实现了天地互通，永不失联。入秋以来，黄河秋汛形势险峻，接连出现2021年第一号、第二号、第三号洪水。在展区，黄河勘测规划设计研究院有限公司开发的小雨防汛机器人在黄河秋汛中初显身手。防汛小雨机器人的这个系统就是基于咱们北斗的位置信息，把整个河道以及沿河的一些重大水利工程，让整个形成一个系统的多要素的、全要素的一个水利工程系统。然后我们在这里面又叠加了很多一些这个监控设备以及一些监测设备，领导们就是坐在家里面来进行决策会商。2020年7月31号，北斗三号全球卫星导航系统正式开通，北斗视野进入全球服务新时代，北斗应用迎来蓬勃发展的历史性机遇。然而多年以来，北斗行业发展良莠不齐，一定程度上制约了北斗产业的发展。为此，今年8月30号，中国国家市场监管总局发布关于开展北斗基础产品认证工作的实施意见，抓好对北斗基础产品的这个认证、安全检测、质量检测啊，这个把好它的质量关。这对于咱们下一步这个北斗产业的健康发展、高质量发展是一个重要的这个保障。此次大会，北斗产业化成为与会专家、学者、参展商等最为关注的话题。以应用为主的河南省第一个北斗产业孵化园郑州北斗孵化园也在蓬勃发展。孵化园呢开始运行到现在，取得了很大的成就，就是把河南的所有的北斗的这个技术平台、技术支撑单位都汇聚到一起，形成了这个产业聚集。目前孵化园呢这个基本上入驻率100%，有100多家。比方说咱们北斗的这个重点实验室、北斗产品检测认证中心、院士工作站，还有北斗服务平台都在这里。